啊，男孩子泡妞吼，一定要胆大，速战速决。如果他肯跟你出来吃饭三次，那你一定要去尝试一下肢体的接触，先从牵手开始。如果牵手他不拒绝的话，那你就搂他的腰。如果搂他的腰他都不拒绝的话，那你就亲他的嘴。一定要胆大，爱情这种东西哦，就是饿死胆小的，撑死胆大的，他都可以跟你出来白吃白喝，你为什么不可以读正经词呢？吃了哥哥的糖就要陪哥哥走过程啊。嗯哼，哎呦我的妈啊，男孩子泡妞吼一定要胆大，速战速决。如果他肯跟你出来吃饭三次，那你一定要去尝试一下肢体的接触，先从牵手开始。如果牵手他不拒绝的话，那你就搂他的腰。如果搂他的腰他都不拒绝的话，那你就亲他的嘴。一定要胆大，爱情这种东西哦，就是饿死胆小的，撑死胆大的，他都可以跟你出来白吃白喝，你为什么不可以读正经词呢？吃了哥哥的糖就要陪哥哥走过程啊。嗯哼，哎呦我的妈。